哎，进来马上这样快！哇，我们后面个哦，原来有个福字，就是昨天我就发现到了，好有心思呀！哎呀，等一下，我们的同事们在外面的哈，虽然他们讲要小声一点哦，但还是很大声。然后什么叫小声讲，大声笑？但是他们更强，他们是大声讲，大声笑。我去拿个。你想不要讲话讲讲讲，因为我要进主阿爸的那个 pitch。OK， 我也是。来，啥那么大声？咋了你？你咋了你？不要拆台啊！真是拆台啊！拆主阿爸电台。表明说福字贴很久了，对不起，因为我一直背对他，我就一直没有发现他的存在。哎呀，表明，那天我回去，我就回家过年的时候，我家人就问说，表明是不是就是他以为是哦牛弟，你知道没有？他在、他在我们这个视频那边一直跟大家聊天，是他的工作，没有强制。表明就是我们的嘉宾，对，出现在他是我们的留言区的主持人啦。对对对，你们就可以跟他聊下天啊，他就会 entertain 你们啊，这样。他很努力的帮我们回答一些问题啊，有时候。谢谢表明，好辛苦。哎，对对对，原本就是我想看一下本来没有看完的东西。哦，顺便跟大家说啦，我们可以等一下再说一次的吧。嗯。想来当我的同事吗？欢迎你。当我们同事。PM 我们。我们魅力不够，不用紧。你想一下，跟 Danny Wan 当同事 ，Casey。BB， 所以我们就有峰哥，我就有朋友就你知道故意闹我，就昨天 po 在我的 IG， 然后说我可以吗？然后我说可以啊，我们这里环境好，福利好，美女又多，很不要脸的、啊。说什么大实话呢？真的，你看新年要讲不下去，PM always on duty， 真的。对啊，你还可以跟标明当同事。真的跟 PM 当同事耶，多棒！而且哦，哎呀，这边我以前一直觉得，你知道我小的时候就是在听九八八长大的嘛。然后你想看一下，你原本听的那些 DJ， 有一天你成为他们的同事，那种感觉。我突然间想到，我们有一个前同事，当初他进来的时候，他说他是因为喜欢我们的新年歌。对，然后才进来九八八的。我们也是有个新，就是前同事，然后新人跟他说：“哎呀，我看你的戏，听你的声音长大了，那一种感觉。”然后有时我别忘我现有的同事，我也是听他的歌长大的、啊。我小学的时候都听 Danny Wan 的歌的。对啊，就你知道跟 Danny Wan 当同事哎、欸。等一下，我们要进来啦！新闻好多，真的新今天新闻真的很多，大家都开工了。988新闻线，晚上7:30，你好，我是湘君。你好，我是金姐新蕊。大年初十继续要祝你新年快乐，十全十美，还有一切都非常的圆满啦。对，我们再讲多几天，就这一个年就要过完了。只要说争取在最后几天给大家继续送上祝福。对，但今天可能很多人都已经开始开工，看到新闻也非常多了，马上来关注今天的新闻主线。新闻主线。我们的贪污印象指数连续三年下跌，大马全球排名第61位。华小生没有兴趣学马来文的报道惹起了争议，华理会报警。黄思翰呼吁业者注册学州二月份启动露营地漂白计划。这个民调发现呢，青年贷款负债，那主要原因是钱不够用，还有就是通胀的压力。我们先来看一下，因为最近大家都说这个钱真的是不够用，然后通货膨胀啊，连吃都有点困难，所以政府上个星期就推荐了爱心菜单这个计划。那现在看到说，哎，获得相当不错的回响，已经有大约15000家的餐馆要提供这个五令吉的餐饮。这项计划主要是希望可以帮助这个赤贫群体，让他们可以享有五令吉以下的实惠餐点。国内贸易及生活费部长沙拉胡丁他就说，还会继续去跟其他的小贩还有这个餐饮业者去讨论，包括华裔的这些商家业者呢，都会希望说他们可以加入了哈。所有参与的商家都会贴上
贴纸来方便大家去辨认。他还补充说，原本这个计划是有这个白饭啊配鸡肉或是鱼肉或还有这个蔬菜这样子的一个东西，就是已经 fix 下来，但现在呢业者们其实非常的有创意，还有提供了这个鸡饭啊、肉酱啊、炒面、炒果条、长形汉堡，就是 Roti John 等等都有在里面，这个选择非常的多的。那参与的商家他们是确保自己是不会减少分量，只是会减少盈利而已。当然希望就是政府这样子的一个举动，就是爱心菜单可以真正的帮助到有需要的朋友去减轻财务压力。因为我们知道现在近几年来我们都在说通货膨胀嘛，没错，尤其是年轻人，可能很多人刚刚出来打工就面对这样子的压力了。我们看到 UCSI 民调研究中心有一项调查就发现啊，将近3/4的我国青年都背负着债务，而导致他们负债的主要原因有几个，包括42%的人呢是财务拮据，其次就是面对通胀的压力，这个占了22%。但是呢，也有21%的年轻人不是因为钱不够用，是因为他们要享受奢侈的生活而借贷。那调查显示，在1077名受访年轻人当中呢，73%的人背负贷款。但是值得欣慰的是，尽管年轻借贷人数呢，它的数量是偏高的，高达83%的人都有按时的在还贷。而在贷款的目的方面呢，30%的人就是占最多的人呢，就是车贷，因为有这个车贷的部分，所以他们就背负债务。还有呢，就是28%的人有教育贷款，这些都是年轻人申请贷款的原因。那另外一方面，看到58%的受访者说，他们是因为冠病疫情呢，就影响财务状况，包括他们失业、收入不稳定，还有经济负担增加。这个研究人员就说啊，其实大多数的年轻人他们负债是可以理解的，因为这些年轻的朋友他们没有足够的积蓄来展开新的生活方式，所以才会去贷款。那刚刚就是关于年轻人的财务状况的一个民调，接下来看另外一个民调是关于医护人员的。医疗新闻网站 CodeBlue 的一项调查就发现，政府的医护人员呢是严重不满他们现有的公共卫生系统，甚至是到了愤怒的地步。这项民调涉及1652名政府医护人员，当中有95%的受访者就认为马来西亚的公共卫生系统正在陷入危机，73%的人是考虑要离职的。绝大部分的人都觉得是陷入危机。对，而这个民调也发现呢，如果哈他们身边有就是同行，有一些同事发动罢工的话，有高达52%的人是愿意响应的。另外25%的医护人员呢，他们就说自己受到了这个职场霸凌，2%的人声称他们是面对性骚扰。而受访者多数挑起的课题包括工作量太重了、工资太低、太累，以及对前途缺乏安全感。但其实你知道吗，这些问题好像都一直在听到，对，一直说医护人员在反映。而值得注意的是，他们当中呢有大约83%的人并不认为政府有认真的在解决医疗制度的问题。就回到我们刚刚说的，说了那么多次，说了那么多年，可是为什么这些问题还存在呢？那来说一下这个问题，是现在政府正在着手去处理了，就是去年底发生的巴东加里露营地土崩事故，那是夺走了很多条人命。那雪州政府今天就宣布，从2月份开始会启动露营地漂白计划。掌管雪州地方政府及公共交通事务的行政议员黄思翰呢，他就呼吁州内的营地业者向地方政府去注册，如果营地业者没有配合指示的话呢，就会面对1000令吉的罚款，最严重的后果就是会关闭营地，还有禁止顾客到访。那根据雪州政府的统计，雪州有200个这个露营的营地，有些营地就被指示处于一个不适合的地点。他还说，雪州政府已经召集了业者还有相关单位一起拟定这个露营地的管理指南，地方政府近期之内就会公布注册的程序。那这个整个正式漂白计划估计会从4月份开始，申请基本条件是需要拥有由这个持牌土地测量师绘制的土地图的这个部分，所以营地业者呢是可以关注一下的。所以你看这个部分呢，就是很快就得到解决了嘛。但是有另外一个问题，真的是也是说了很多很久啊，就是也是需要迫切解决的，就是外劳的课题。内政部长塞夫丁就说呢，大马政府到访印尼的时候是已经向印尼那边去解释啊，我们这边呢外籍劳工的政策有些什么样的变动啊，我们调整了些什么啊，包括说放宽雇用外劳蓝图，以及延长非法外劳漂白 2.0 计划。那这几个部分呢，其实也得到印尼方面良好的反应。另外我国的多个组织就申诉，所有的经济领域
其实都有劳工短缺的问题，你不要以为只是餐饮业啊，还是特定的一些领域而已，所有的领域都有这个问题，所以他们就促请政府马上开放，让所有领域都可以聘请外劳，因为如果你只开放给部分领域的话，它不实际的，而且还会加剧非法外劳的问题。而这些反映的这些组织呢，包括了有工业联盟、大马企业联合会、马来西亚购物中心协会、土著零售商组织等等，你看都是不同领域的，他们就联合发布文告，就是这个公开信给内政部长塞夫丁，还有人力资源部长西华古马，希望他们多多关注这个问题。而且这个公开信有提到，我们现在不是开放边境，就是更多的旅客预计可以到来吗？所以政府其实需要去尽快解决这些问题，就是让服务领域开放申请外劳，避免错失旅游的商机。其实现在真的是一个旅游爆炸的时期，也看到我国旅游部啊一直在积极推动这个旅游业方面的部分。那旅游艺术及文化部长张庆信他就说，已经向首相安华提出成立旅游银行的这个建议，就希望可以为包括了旅游巴士在内的相关业者提供贷款上的便利。而首相方面呢，也已经是要求这个旅游部拟定一份工作报告书来去探讨说有没有可能可以成立这个旅游银行。另外张庆信他也提到说，会在下个月的二号去跟地方政府发展部长尼可敏会面，去讨论可不可以更新这个酒类执照的权限，把这个部分交给旅游部。张庆信他就说，有一些酒店呢，还有餐饮业者，他们投诉迟迟都更新不到自己的这个酒类的营业执照，而他们已经经营了就是一段时间，这个营业执照也是只是还没有更新这个酒类的执照而已，所以他们一直是要面对相关部门的为难啊，非常的困难。他就希望说，可以不可以做一个这样子的调整了。社区牵线。那我们刚刚说的呢，就是国外的旅客来到之前我们要做的一些什么样的准备啦。但现在这个今天的社区牵线呢，我们要聊的这个哈，就是我们出国旅游的一个情况，蛮有趣的哈。你有没有去估计过你出国的时候平均会花多少钱，花在哪里这样子呢？那泰国观光局就公布了一个数据，泰国我们很多马来西亚人都喜欢去的嘛，对，去年150万名大马人到泰国旅游，包括我也去了，总花费呢估计高达30亿令吉，所以呢每人平均就是每一天是消费655令吉，而大部分呢马来西亚人会到访的地方就是泰南，完全中你，对，完全中我，对，因为泰南你可以开车去啊，不一定是要坐飞机，就很多不同的 option 可以去到那一边。那针对这样子的一个数据呢，我国的学者莫卡莫法斯里他就很担心了，大量的外汇流向泰国就会造成我国的一个损失，尤其是正当国家正在面对通货膨胀、生活费高昂的问题，而且当大量的马币被兑换为外币，也是会影响令吉的价值的。我感觉自己好像被骂了。没有，他有说到就是在国外，他讲了，他自己觉得在国外花费太多钱去吃喝玩乐是不理智的，因为还有更多迫切的东西需要关注。他有特别提到说，去到泰国吃喝玩乐其实没有错，但是偶尔为之就好。不过这是他的看法吗？现在 vote。我觉得每一个人他们自己会必须要为自己的财务状况去承担那个责任。因为我觉得他改那个日均也有点太高了啦。对，日均600多块一天，没有啦，没有被特定人士拉高了。对，特定人士拉高了，所以除起来平均是这样子。但是我相信大家都会去看一下自己的财务状况，尤其是现在这个情况呢，可能很多人都会背负着这个债务啦，你会去算一下，我是不是有多余的钱可以做些什么呢？今天我们现在就来问大家，你认为时下年轻人贷款背负债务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如果你觉得这些人应该都是通胀压力很大，收入不够用，可以点 wow。 那如果你觉得他们应该是要提升生活品质，要过好日子才会背负债务，可以点哈哈。两个选项，欢迎去到我们的 Facebook 参与今天的现在不话题。在下段回来呢，我们就要跟你聊各种各样的争议，包括这个华小学生没有兴趣学马来文这样的一个争议的。下段回来告诉你更多。你的这个这么写，我会用那个很广告的方式去念。如果你念这个东西，如果你对新闻和时事充满热忱，以及可以说出一口流利的中文，你就有机会成为988新闻主播。继续，只要符合以上的条件，欢迎将你的履历表和一分钟的新闻录音寄到 careers@smrg.my， 截止日期是2月20号。没有，这个不是开玩笑的，我们真的有在，就是请新的同事，你来当我们的新同事吗？欢迎你哦，赶快来哦！如果你觉得自己是
有符合资格，或者是哎，你有一些身边的朋友啊，很想对广播很有兴趣，对新闻很有兴趣的话，欢迎加入我们。意思就是说，如果你觉得自己想要跟我们当同事，就可以来；或是你觉得你想要让你的朋友成为我们的同事，或者你想要在就是 on air。可以开988可以听到你朋友的声音，都可以就是请他加入我们。对对对。而且除了这个新闻主播之外，我们其实还有其他的部门也在就是有这个空缺的，包括说我们有这个media producer 啦，如果你对摄影啊对一些制作影片的部分有兴趣的话，或者是你对 sales 有兴趣啊，也可以加入我们。对。那如果你想要看到这个详情，因为我刚才这样子念可能一下子听不清楚，可以去到因为我现在在 scroll 988这里好像比较988的 social media 都有哦，你可以到988的 Instagram 或者是 Facebook 都有，或者 DJ 们其实也都有 share。 对对，你直接去我的988、DJ 君湘君那边就可以找到了，我应该是昨天 share 的，所以前面几个就是那个帖子了，应该可以找得到，比较快可以找得到。我们就是想要你知道扩大对做大做强，加入我的团队，但是没有月入百万啊。可能有嘞，没有办法月入百万是我们的错，你知道吗？这一行是可以让你有月入百万的，麦大安，我没有眨眼，要相信我，真的，相信他，相信他，相信他，对了，相信他就对了，真的，真的，真的啦，你想看一下啊，你进来这一行之后呢，然后你就可以被就获得这个训练，不包括声音方面呐、啊，你看我们。不，广告小天后，广告小天后是什么？对, 对, 对，就是你呀、啊。哦，就你可以是一个新闻主播，你可以是主持节目，然后我们很多新闻主播都是有在主持节目的，甚至可以主持一些现场活动呢。你看年度出专辑，还可以唱歌跳舞。哎，最重要的是，你看你可以跟我们当同事。这个有趣的同事哪里找呢？最吸引你们的、啊，快来哟！一直在讲，本来想要三鸟的，对啊，做当你们同事不要了。不要被我们吓到了，说真的，如果你是那个人，或者是你觉得身边有人是我们要找的人，欢迎你 PM 我们也可以，或者是直接就是 email 到 careers@smrg.m。 你看一念到 email 就很想用这个广告腔。好了，我们回来了，回来了，回来了。988新闻线，988新闻线，让你紧贴时事不断线。你好，我是湘君。你好，我是新姐新蕊。那我们看到这个马来报章每日新闻跟英文媒体新海峡时报呢，最近又刊登了一篇这个报道哈，是引起热烈讨论的。它的题目叫做《华小生对学习马来文没兴趣？问号》这样子，就真的是引起很多人很多人在讨论这个课题。而马来西亚华文理事会主席王洪才就直接向警方报案了。他今天就连同12个华教组织召开了新闻发布会，严厉的谴责这个新闻内容呢是误导民众，然后对华小是造成了严重的负面影响，所以他就要求警方援引1948年煽动法令去调查这件事。他说呢，这个新闻媒体这个新闻报道它是由每日新闻的记者叫做法米罗斯里去撰写，然后现在下时报翻译，他就认为这名记者呢就凭着一名老师的意见，然后就断章取义，然后就把部分的这个华小生学习马来文的问题呢就统一的概括为华小生没有兴趣学习马来文。他觉得这个是非常草率和不专业的做法，因为你可能只问了一个人，那你就把它当作是全部人的问题这样子。是，他有提到说报道当中提到两名受访的学生分别名字叫做张飞还有关羽、wow、就张飞和关羽之一的话，那如果是了解三国演义的人都知道这是三国当中两名角色的这个名字，所以王洪才他就促请两家媒体和有关的记者依据事实去澄清并撤下相关的新闻，还有要向华小道歉的，那说的就是其中一个争议哈。另外一个大家关注的争议点呢，就是首相女儿受委成为顾问的这个课题。先有看到国际透明组织大马分会主席穆哈默穆汉，他就认为首相安华过去经常反对任人唯亲还有裙带关系，那如今却委任自己的女儿努鲁伊莎担任经济与这个金融顾问，就好像自打嘴巴。他也担心说如果没有纠正这个情况，就会反映在贪污印象指数，尤其是现在我们的这个印象就是裙带主义已经回来了，任人唯亲悄悄的来了，这并不好。
那另外一个不赞同这项委任的就是经济学家佐摩。不过他说呢，虽然说这个课题就引起了外界争议嘛，但是他觉得人们不应该去质疑努鲁的能力，因为其中一个对努鲁的评价就是他过去积极参与一些创新发展的项目，然后是关乎人民福祉的，比如说协助单亲母亲。所以虽然说这些项目不会在政治上帮助到努鲁，但是呢，佐摩认为这就显示出其实努鲁是知道这个世界正在发生什么事情，他就觉得不应该质疑他了。那接下来我们就换一个争议哈，这个争议是跟衣着有关的。最近有网民就在这个网上投诉说，自己穿着短裤进入嘉颖警局报案的时候，就被警员要求去换长裤。那对此，嘉颖警方今天是强调说，警局也是政府机构，因此民众要进入这个警局报案就应该穿着合适的衣服。嘉颖警区主任穆哈默在意发表文告说，他们平均每一天接待300名的民众，但是一直都没有人去投诉这个问题。为什么？因为这个服装有问题而被拒绝进入警局报案这样的一个情况，而且呢，警局保安亭前面是有展示这个合适的衣着标准的。他就呼吁大家，如果到政府机构去办事的时候，就应该要遵守相应的衣着标准了。因为这件事情的事主呢，按照警方那边去描述，他是穿着就是露大腿的这个短裤，他们就觉得其实这是不符合进入政府机构的衣着指南。所以大家如果之后就是有需要去到警局那边的话，那就根据他们的衣着标准吧。而接下来这则新闻呢，哇，可能是跟我们每一个人有关的。我们先来看发生什么事情。有一名大马公民入禀法庭，起诉我们的前首相们，第七任的首相敦马和第八任的首相慕尤丁，就起诉他们分别在任内展延跟取消龙兴高铁计划，就导致我国需要赔偿新加坡。所以他呢，就要求法庭去判决取消龙兴高铁的计划跟赔偿新加坡的决定是没有效的，然后恢复这个计划。但为什么说会跟我们每一个人有关呢？因为这名男子也要求，因为展延这个计划呢，就导致我们所有的人民都受损害，所以呢，每一个人民我们就索赔100万令吉。哇！所以如果他真的胜诉的话，身为每一个马来西亚的人民都会无端端有100万令吉。无端端。OK， 那这个案件当中呢，被列为答辩人的三造，分别就是当时掌管经济事务的首相署部长穆斯达法，还有时任交通部长魏家祥，以及大马政府。那再来这个课题也是很多人关注的，说的就是卫生部前部长凯里被巫统开除党籍这个事情。他就透露说自己未来会把政治重心转移到雪州，并考虑参选来临的雪州选举。wow. 凯里他接受透视大马的访问时就透露，自从被开除党籍之后，获得了好几个政党的邀约。wow. 非常抢手。他就拒绝透露更多细节了，但是他就说到自己在接受任何提议之前都必须要仔细去考虑清楚的。那哪一些政党向他伸出橄榄枝呢？他有直接说是国盟跟西盟都有联系了他。当然他会不会考虑像西盟里头有他的几个好朋友嘛，包括公正党署理主席拉菲兹，还有这个首相经济及财政事务顾问，就是刚刚我们说他的这个委任惹争议的努鲁伊莎，这两个好朋友，凯里会不会考虑跟他们合作呢？凯里就说他确实是有想过，但目前这个不是他唯一的选项，只是他其中一个考虑的选项。当然针对凯里未来的政治选择，大家都很关注嘛，所以我们今天也联系了时事评论员刘哲伟，我们请他来分析他的每一个政党的选择，如果他选择这些政党的话，利与弊在哪里呢？ OK， 新闻连线。他目前为止是不可能再进国政的党，凯里都是看起来是一个开明派呀，一个比较中庸派的人，国盟这条路不大适合，所以他比较适合走的路，西盟那一些党，共产党、行动党，甚至可以进穆拉，或者自己创立党都可以。当你创立一个新的党，你必须要有一个斗争的目标，你还要有一个谈判的筹码。所以创立新的党，我个人比较没有这么建议。凯里进哪一个党会对他比较多好处呢？可以从两个方面去看：第一，人民的接受度；第二，党里面的党争。人民的接受度我觉得没有问题，只要是西盟那个部分的党，我相信他进了一个政党对人民来说分别不会大，反而最大的课题就是他进了某些党，他需要面对就是党里面的斗争，这个才是需要慎重去考虑的东西。共产党一律来的党争都是很分裂的，能不能接受这个是心理上的问题，能不能接受跟他同辈的 Rafizi 变成他的老大。第三，公正党里面他也是需要面对着党争的问题咯，如果这些问题他都愿意去承担，愿意去面对的话，公正党可以是一个
亮点给他了，因为公正党没有行动党这么有争议性，多元种族政党跟他之前走的路线开明路线也是蛮相配的。行动党他虽然没有公开的邀请他，可是我相信如果他加入行动党，行动党是愿意接受的。就说问题是行动党会比公正党来得更加极端一点，尤其在马来社会的眼中，其实这一步并不是不可能的事啊，反而这一步如果他愿意走的话，对两边都有好处，对行动党有好处，就是说他有一个真正马来领袖，有 profile 的马来领袖，比较没有这么党争，比较没有这么多内部问题，就是穆达。可是进穆达了，他又是给塞萨利亚进一个这么小的政党，可是你又不是老大，值得吗？我个人看成他不会也不需要这么快做决定。当然在这件事情发酵之后呢，有一些政治人物，包括说凯里自己，他也有提到说巫统清党他肯定是会对周选，就之后的周选造成影响嘛，但这会不会影响到大团结政府呢？我们继续听哲伟的评论。其实任何一个政党面对这样的问题一定是会影响到选举的，分别就在于大或者小。我个人会看成它的影响并不会说很大的，原因是投巫统的人很多都是投党，并不是投某些人。当然他可能在某些地区，像在苏埃部落这些地区影响力会非常的大，上一届大选如果不是凯里的话得票率不会那么高的。所以简单来说，凯里可以影响到跟他有关的地区，而我不觉得它可以影响到之外的地方。巫统被受影响的程度会偏低，除非你是看一个大的局面，如果国政跟西盟合作，我开除出来的人你拿去合理吗？所以我相信要不西盟就走极端那一步，直接纳入凯里，以西盟本身旗帜就没有党员的身份去竞选也可以啊。但这一步就代表你把国政跟西盟划清了那条线，目前有没有来到那个需要呢？我觉得还没有来到那个需要。所以简单来说，我觉得他在至少西盟那三个州的州选之后才会做决定。OK， 所以我们之后再看整个局势发展。那最后今天的这个课题呢，相信是大家感兴趣的。国际透明组织大马分会公布了年度贪污印象指数，大马指数连续三年下滑。根据最新的报告，马来西亚2022年贪污印象指数在满分为100分当中只是获得47分，如果是按照考试及格就是不及格的情况，对，一半的分数不到，所以意味着我国在过去三年的年度贪污印象指数当中下降了6分。2019年是 53， 然后2020是51，2021 48，现在47。哇，那我国现在在180个国家当中排名是第61位的。现在 vote。我们今天问的这个问题就是，你认为时下年轻人贷款背负债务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是什么呢？而且55%的朋友觉得这些人应该是想要提升生活品质，要过好日子啦。来，45%的朋友觉得是通胀压力很大，收入不够用。其实两个非常的接近，对，不算太远的。真的，如果你还有一些其他的想法，欢迎你继续到我们的现在我的留言区那边去理性的跟大家交流啦。好啦，今天的988新闻线我们就聊到这里。我是湘君，我是欣姐欣瑞，明天继续聊。恭喜